一名女子倒在地上，痛苦地摸着头部，一旁工作人员进行安抚，现场乱成一团。没关系，我们先放着，现在负责人，我们头先不要动哦。而罪魁祸首就是这顶帐篷。紧急事况，健走帐篷倒了。有人受伤了。花莲县府在太平洋公园举办元旦升旗和健走活动，强烈的东北季风吹倒这大型白色帐篷，帐篷突然整个倒塌，好几名工作人员和民众迅速来到帐篷周围，双手紧抓着帐篷的边缘和支柱，试图稳住整个结构。一名参加活动的妇人被倒下的铁架碰到，导致头部擦伤，还有轻微流血的状况，躺在地板上。现场人员紧急通知消防局，救护人员到场后立刻协助处理，并且准备担架，在义消和警消协助下，将妇人头部和颈部固定后送医治疗。想看最完整的新闻内容，记得下载 TVBS 新闻网 APP。